国道1号呢是在今天凌晨1点多发生了一起火烧车的意外，有一辆连结车在行经北上林口路段的时候，车身突然发出了奇怪的声响，那驾驶就赶快下车查看，发现突然起火，而且火势迅速蔓延，一发不可收拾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这辆连结车呢是全面的燃烧，那整辆车呢陷入了火海。消防队员赶到现场的时候，紧急拉起水线灌救，避免火势延烧到后面的车厢。所幸驾驶第一时间就跳车逃生，让这起火警没有伤亡。不过详细的起火原因是否跟车辆故障有关，还有待进一步的调查厘清。